嗨，大家好，我是陈君豪，我是一名音乐制作人，同时也是服务兽音乐厂牌的共同创办人。我也是吉他手，然后也有编曲，对，目前就是从事音乐相关工作为主。我入行应该是2006、07年左右，那时候是因为认识了我的恩师黄宗岳老师，那时候他帮戴佩妮找乐手，有一个网站叫当代论坛，还有一个吉他创作比赛，然后参加比赛，他是评审，然后他就觉得我东西不错，就找我去帮戴佩妮弹吉他，这样开始入行。我记得那时候刚入行的时候，我就是一个摇滚小子或者是金属小子，那时候觉得流行音乐都是垃圾大便。然后我觉得我就是要用一把吉他征服世界，但是遇到了宗岳老师之后，那时候只好说，想要靠弹吉他赚点钱吃饭，做 session player 职业乐手。然后于是发现，哇，原来这么难哦！就是那时候我记得那时候他只是要我用木吉他进录音室弹个 C、M、I、F、G， 然后弹分解和弦，把它录下来，然后录得很平均好听，就弹得很逊，就是怎么样都对不到 click， 然后包含弹谁感情什么都不对，然后才开始觉得我是摇滚垃圾，就觉得其实音乐的世界很大，就不是只有之前喜欢那种重金属或摇滚那种速弹什么之类的，不是只是把破音开很大声而已，这么简单。其实那时候还不太会用编曲软体，而且编曲软体或是录音软体还没有像现在这么便捷发达。就是业界当然就是 Pro Tools 万年不败，其他人我也不知道其他人用什么，那我就用 K-Work， 然后 K-Work 那时候就自己这样弄，觉得蛮有趣的。可是那时候其实也不太会 MIDI， 于是开始接触了第一个什么叫取样，因为那时候为了要写一些东西，然后不会 MIDI， 例如说我可能要自己做个 guitar backing 或者什么东西 backing， 那我就会去听音乐中剩下鼓的地方，就会找很多音乐中只这样装 break， 然后就想办法把它给录进来剪进来，然后自己凑，可能这里凑了几个小节的，我就可以写歌，就可以再把我的吉他录上去，然后再把我吉他当 bass， 因为那时候也没有 bass， 用8度音的 pedal降低8度变 bass， 然后这样有点像在做 beats 这样子。一开始取样机的概念一定是来自于编曲软体里面有一些什么 Kontakt 啊或 Battery 或是什么东西，就是把一些音色整理在上面，然后用 keyboard trigger 它去弹出来嘛。我很早就在用这个，可是那时候因为比较晚接触嘻哈，所以不知道所谓那个就是所谓的取样机或什么的，就是对。后来是开始比较接触嘻哈音乐之后，觉得他们好多很酷的 beat， 有些人都复古了60年代、70年代的东西，或是80年代的一些声响或是 trap 音乐片段，然后把它拼凑在一起，觉得那是怎么做到可以这么酷，然后就开始去做一些研究，然后认识了那个 JD 啦，什么时候原来他们是用所谓的 MPC 那样去做出这样的东西，所以我才认真去了解取样机到底是什么。因为取样机跟我之前在编曲软体里面用的那些，就是所谓的那些 Kontakt 或 Battery 这种 sampler 的概念，才了解这个东西。然后可是后来更深研究之后发现，硬体的取样机就是它每个取样机，例如说 MPC 60、MPC 2000、1000，声音2500，声音都不太一样，然后包含不同厂牌的 Akai 或者什么的，都不太一样，就很像我在研究吉他或者研究 guitar pedal 的感觉。那时候网络比较发达，就开始会去上网听，蛮有趣的，就是不同的取样机，同一个音乐片段或者同一个大鼓或同一个小鼓，你放不同取样机上面出来的声音都不一样。大部分的吉他手对于音色上会比较早去接触到所谓音色，因为在乐团中吉他手是最多 pedal， 而且它是可以快速变换音色，然后不像你鼓手，你换个小鼓换个它很麻烦。以前在吉他手的时候就会研究，你光一颗 overdrive 一个破音，你不同厂牌的，例如说 TS808、TS9 这些 overdrive 或者是什么 SD9 或者什么 OD1， 每一颗都不一样，甚至同一颗不同年代，你不同晶片又不一样，就去研究这东西，开始对音色有些认知，甚至曾经有一阵子已经疯狂到连吉他的旋钮
都会影响声音。所以有一阵子我去买60年代或70年代，因为没有钱去买整把60年代、70年代，我会买那60年代的螺丝或者什么琴鞘或者旋钮装上去，不一样，很有趣，就发现玩这些音色很有趣，而且更有趣的是，当这些音色改变的时候，它会改变对音乐的思考跟对音乐的画面。例如说，你同样一个句子，你在不同的吉他放不同的效果器，或者甚至只是换个拾音器，甚至我刚才讲的换个琴桥螺丝，我觉得弹出来那个动态表情都不一样。那很像你唱歌或讲话的时候一个辨识度，然后开始就意识到说，音色很有趣也很重要。那开始就会想说，怎么让音色更独特，或是更接近自己想象。这个，比如说让它听起来比较更像猛兽的声音的话，加个大 reverb 好吧。再把它给一些 pitch shifter， 就一个很酷的声音。这个东西不错。我现在做的事情就是我把我刚才听到不错的声音，把它像在取样机上排拍子的位置，对，哪个先哪个，然后每个单颗的东西我要去做一些这些 plugin 效果器的调整，让它成为一个比较酷的节奏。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，有没有？这样就是一个节奏。看我现在做的这个东西，我就把这个吉他调高了。我们北洋取样机里面也有一个那个 pitch 嘛，好，我就把这个调高，有没有？让它更亮，跟这更多。那这我刚才有用这个把它调低，对，让它成为这个就是大鼓。现在我把这个送到一个 bus， 我叫 EG drop， 然后送到一个 bus 之后，我在这里继续做处理。这也有点像北流那个取样机它里面效果器。好，那我也叫出一个比较凶猛的破音。这个听起来就有点工业感。那这样就成为一个好像还蛮有趣的 beat。回到刚才讲的那个取样，其实这次分享的这首歌叫 YOY， 是我自己跟我以前的主唱张立群一起合作的歌。然后因为我很喜欢以取样的方式来做音乐，还蛮喜欢取样人，我会把自己当成一个 sample pack。例如说，我今天要编曲或什么，电脑开着，例如说这首歌 G mic key 在那边卷 G mic 到天亮，可能那边弹1-2个小时，然后弹的各种可能想办法逼自己弹，然后弹完之后就下来，就用开始在那边听，哪个不错，哪一段不错，可以用，然后收集乐句，等于取样自己。然后取样之后就会在那里剪啊，或是用效果器加一加，可能就会有时候听到这个很鸟，可是有时候很鸟的时候，你在后期的sound design或弄一弄这边，好酷。一来是因为取样很酷，而且它可以在音色设计上得到很多，在你在那边做一些sound design或是找音色的一种快感之外，也让我这个懒人其实还蛮，因为你取样你有时候不用自己真的弹。其实节奏跟 groove 东西，我一直觉得是音乐中最重要的。对，我记得我刚开始学吉他的时候，老师教我，你弹 funk 要有一些 swing feel， 我觉得好抽象。老师我弹准都很难，要我弹不准。然后后来渐渐的开始去摄取了大量的黑人音乐，因为黑人音乐是最讲究所谓的律动的东西的。我记得第一次听到那 D'Angelo 的东西，我觉得哇，这是什么鬼啊？就大家都不在拍子上，可是好像蛮爽的。对，那时候开始到原来每个曲风都有它自己的律动在。那我觉得了解律动最好的方式就是一直听。当听那些东西之后，我就会把它那种律动或是那种感觉记下来。我觉得北龙云这个取样机，我觉得非常非常酷。我前面有讲到嘛，每个取样机它都有它自己的特色，它自己的 vibe、自己的氛围，然后自己的音色、自己的方式。听到我自己这音乐或者这些声音片段在这个取样机上出来的时候，
它长得不太像这首歌，可是又有一个取样感又不太一样，因为它等于是取样的取样。然后我觉得这个还蛮酷，我很期待我自己也可以好好再用这个，搞不好可以又做出一个新的很屌的 beat。而且我觉得这个东西可能到了学生或到了别人手里，用这些素材搞不好做出来超乎我想象的东西。我觉得这是就取样有趣的地方，它其实就是一个，它也是一个乐器嘛，它就是让你去刺激你看你怎么玩它这样子。